哎，于小燕，病人来了。好，知道了。主动脉已经破裂，心脏严重衰竭，马上化验血型，准备输血。是。你们这个区号是。后面的第2号。血压57/39，注射肾上腺素，血型结果 B 型。马上准备900毫升 B 型血浆。病人心脏全身跳动。病人呼吸停止。前气管准备插管子。病人死亡，记录死亡时间吧。记录死亡时间。大家好，都在啊。小新，想宋哥了吧？哎，唐辉这小子哪儿去了？大家好。哎，宋队，你回来啦？哎，人呢？哦，都去出现场了。花园宾馆死了一个人。我还以为外星人打劫呢。刘局，刘局，哎呦，我的刘局，我求求您了，您这回啊一定得给我们帮帮忙。本来这报告20天就得交上去，现在人家两边家属都快把我们交通队大门给封上了。您看，哎，刘局，哎，程董，回来了，回来了。事情已经彻底搞清楚了，好好工作吧。啊，哎，人呢？哦，去现场了吧？哦，好了，你找他吧，请放心。程董，这个任务就交给你了，记住，要当成自己的案子办。具体情况，一会儿刘警官会向你具体介绍的。听清楚没有？清楚了。宋队，这回就麻烦你了。不客气。是中毒死亡。中的什么毒？具体点。算了，现在反正你也不会说。氢氰化物，不是正式结论，本人不负责。我什么都没听见。
嘀咕什么呢？你们？开车来的。昨天晚上大约10点钟过来的。几点？10点钟。他是一个人来的吗？是，但是后来时间不长，有个女的来找他。最近啊，每天写文章又抽烟的，老是咳嗽。穿一件红颜色的大衣，戴墨镜。是。死者身份已经查清楚了，是第3医院急诊科大夫，叫郑海峰。郑海峰。林怀啊，考考你，3秒钟之内指出哪辆车是死者的？啊，3秒钟这么多车？索纳塔，现在的医生真有钱啊！现场的情况是这样的：助力车侧翻在靠路边的非机动车道上，地面留有车倒地时的划痕和大片的血迹，旁边的大树上有大片的树皮被刮落。经对机动车和它的行驶轨迹上勘查，我们初步可以断定这是一起机动车单方肇事。从肇事车辆的方向上，等，老刘，你跟我说了大半天，就是想告诉我什么是交通肇事。我好像调到你们交警队了，在听你给我上课，熟悉业务。宋队，你听我把话说完啊！从肇事车辆的方向上来看，它是连续撞击了2棵树之后才被迫停下来的。哎，我马上就要切到正题了。最好现在就切正题。好，那我先说主要的。我们主要是想让你们刑警队帮我们查清楚谁是驾驶者，也就是说谁是开车的，谁是坐车的。干什么？然后找出谁是凶手。那是你们刑警的说法，按照我们的说法，谁是肇事者？你就确定这里边没有别的事儿？哦，就没人撞他们，就是他们俩自己开车撞树撞死的。这就是一起简简单单的交通事故。是交通事故不假，可是不简单。根据有关法律规定，出了交通事故，驾车者必须对事故负责。也就是说，即使2个人都死了，驾车者的家属也必须向乘车者的家属进行经济赔偿。哦，是这样。有目击证人吗？事故发生在当晚11点，没有发现目击证人。哎，他们的身份都确定了吗？是从哪儿来的？车是谁的？车是借的。当晚2个人跟朋友们喝了大量的啤酒和白酒，出来的时候有人证实是陆亮开的车，也就是左边这个。他们喝了大量的啤酒，那中途就不可能下车撒尿啊。也许2个人换着开呢。哎，死者陆亮的家属也会这么说吧？哎呦，我的宋大侦探，真是料事如神，怎么都让你给猜着了呢？废话少说，这个案子我接了，但我有几个条件。请讲。既然是找上门来了，就按照我们刑警队的规矩办。行。我们碰到疑难案件，一般情况下是路走不通了就从头捋。我不管你前面做了多少调查，我们要重新再来。也许在我们的调查当中和你们调查的结论有些冲突，到时候你可别。宋大侦探，你放心，全力配合。好啊，那就按规矩来，先去现场，然后呢再去检查尸体，我看看法医谁在。大侦探，那个尸体按照家属要求已经火化了，那就剩最后一个要求了。请讲。最后一个要求就是，
以后少叫一点宋大侦探，我听着闹腾。这是死者血液的颜色，你管这种红叫什么？葡萄酒红。樱桃红。现场和死者的口中都有苦杏仁的味道，尸体也呈粉红色。从这些现象都可以说明，死者是死于氰化物。阿加莎·克里斯蒂最喜欢的毒药。现在我可以准确地告诉你，氰化钾，一般人很难搞到的剧毒毒药，毒性强度6级。死亡时间呢？昨天晚上9点至10点。一会儿死者家属要来辨认尸体。来吧。你看是这个样子吗？再胖一点。对，脸部再胖一点。你是负责人，我负责这个案子。那咱们换个地方，我有话说。说说吧。当时助力车从东向西行驶，可能是为了躲避什么车辆，突然撞向这棵树。由于它的车速太快，没有停下来，紧接着它又撞向了第二棵，在这儿。我们出现场的时候，助力车在路边。死者陆某，我们暂定他为1号，他的位置在这儿。死者王某，他的位置靠前一点，在这儿。助力车是3轮，一个人开车在前，一个人是乘车在后，连着撞了2棵树都没有停下来，说明当时的车速太快。开始你们是不是认为2号前面那个就是开车的？我们当时是这么想的，但是很快就推翻了这种想法，因为车速这么快，很有可能后边坐车那个人给甩到前面了。做过力学实验吗？做了，还是请物理学专家做了的。可每次实验的结果都不一样啊。是不是给你们陈队打个电话，看他能不能帮我们？哎，宋队，我不是这意思啊，我的意思是，你们找这物理学家也是瞎掰，这里边不确定的事儿太多了，这不瞎忙活吗？是，人家物理学专家也是这么说的，可我们不是也是没办法吗？让人来帮帮忙，人家还再三叮嘱我们不要把他名字说出去，说是做这种实验啊，丢人。宋队，哎，宋队，还愣着干嘛？赶紧找人呢。人？什么人？情人。你是怎么知道的？信上说，郑海峰和他们医院的护士于小燕有奸情。这封信你是什么时候收到的1个月以前，信是投到我们家信箱的。昨天晚上8点到11点，你在干什么？我要是告诉了你，就会增加你们的工作量。没关系。好吧，我和我男朋友在一起。我是他的律师。徐娜真的要和郑海峰离婚了？
是的，这是离婚协议书的定稿，是我昨天刚刚拟定的，你们可以看一看。郑海峰要补偿徐娜50万呢。是的，这是双方商定好的，房子也归徐娜所有，车归郑海峰。要不说医生有钱呢。他们离婚责任在谁啊？当然是男方啊，男方存在第三者插足，是南方医院的女护士于小燕。女方也有第三者吧？是吗？你有证据吗？不愧是律师。等等，马上叫叶玲、李景兰他们过来，有现场了。是。妮子，你叼什么呢？脏，快扔了吧！妮子，你怎么了？妮妮，妮妮，妮妮，你怎么了？妮妮，你怎么了？妮妮，你醒醒，妮妮。说吧，放老实点啊。那天晚上我们就坐在那个位子。陆亮，你又不缺胳膊少腿的。你咋能这么一残模呀？闭上你那臭乌鸦嘴！他们喝了多少酒？我们5个一共喝了5瓶二锅头，还有些啤酒。行，你看清楚了，是陆亮开车走的。我喝的也不少，但我记得很清楚，是陆亮开车走的。老实说，你喝了多少？跟他们差不多。差不多就是至少1斤白酒，外加啤酒若干。你怎么能记得这么清楚？我当然清楚了，我还记得来的时候是王哲开的车呢。来的时候是王哲开的，走的时候是陆亮开的，俩人轮着开。对，那玩意儿不用学，喝酒那功夫我还开一圈呢。你怎么这么乱呢你啊？哦，你说我乱，我乱什么了？我告诉你，现在是你们求我帮你们忙，我没犯罪。现在出了车祸，连是谁开的车你们都弄不明白，你们干什么吃的？跟我犯横，老子不伺候了。宋队，你没事吧？哎，你这什么意思啊？事情不是早清楚了吗？我没有刑讯逼供，明白了吗？我是被诬陷的，明白了吗？早晚被你们问出事儿来。不，宋队，我继续干吧，别停。哎，
好，我也别在这儿惹你分心了。走了。哎，宋队慢走啊。哎，小光，你说两个人被一辆三轮车抛出去，摔到地上都死了，你能分辨得出谁是坐车的，谁是开车的吗？问证人，看看谁不会骑这辆三轮车。两个人都会。那就查尸体，他们两个留下的伤痕肯定不同。尸体已经火化了。那只有看现场，做力学实验。可每次实验的结果都不一样啊。对，查车。查车？根据路卡德交换原理，任何两个物体相互接触时，总会在两者之间出现某种交换，所以死者在那辆车上肯定会留下什么痕迹。哎，刘明吗？宋承诺。哎，我问你啊，那助力三轮车还给家属了吗？谢天谢地。哎，衣服呢？死者的衣服啊？啊，你们连衣服还都保留着呢？哈哈。哎，我马上到你这儿来。天助我也！我帮了多大忙？哎，我觉得可以结案了。行，说你的弱智看法。说什么呢？首先，郑海峰是个花花公子，他先和于小燕有了私情，然后被人告诉了徐娜，徐娜就提出离婚了，他也同意了，但是离了婚以后的郑海峰并没有想和于小燕结婚，所以于小燕就怀恨在心，就先杀了郑海峰，然后自杀。听了没有？佩服，分析得好。但是从案发现场的情况来看，你觉得于小燕像是要自杀的吗？衣冠不整，门没有关，还有这世上唯一的亲人就是她姐姐，她怎么会连一封遗书都不留给她呢？哎，还有，如果说在外面毒死那只京巴狗的装毒药的瓶子跟于小燕有关系的话，那你的看法就更站不住脚了。哎，徐娜呢？徐娜可以把那瓶子扔了呀。要不然说你是弱智呢。徐娜更没有杀人动机了，她自己有男朋友，马上要离婚了，房子钱都到手了，换成你还杀人啊？切，说什么呢？警官，到。东西呢？哦，赶快给叶林送去。是。少卿，到。马上联系于小燕的姐姐。是。哎，小关啊，那封信你查了吗？哦，那封信，我排除了50多个人，还剩10几个，抓紧啊，很快。哎，拿2个干什么？多吃多占啊！叶玲没吃，俩人呢。明白了，还是氰化钾。死亡时间是在下午1点左右。陈队，现场的茶杯里发现了残留的氰化钾，茶杯和茶壶的把上都留有于小燕的指纹。现场是经过清扫的，没有发现其他人的新鲜痕迹。另外，毒死狗的塑料瓶里装的就是氰化钾，在瓶子上面我们还采集到了1枚指纹。辛苦你了。可以下班了吗？当然。拜拜。哎，陈队，于小燕的姐姐来了。
你最后一次见你妹妹是什么时候？最后一次，那是1个星期以前。我钱包在公共汽车上被掏了，牡丹卡挂失，要1个礼拜才能取钱。又赶上我爱人出差，我来找小燕借钱。要多少？2000。够吗？我说够了。我问他哪来的这么多钱，放在家里太不安全了。哦，是红包，病人家属给的，还没来得及存呢。这个钱是放在这种红包里吗？不是，是个白色信封，上面还写用铅笔写着2万。你知道你妹妹和郑海峰的事儿吗？其实我妹妹挺单纯的，也不知怎么和郑海峰混上了。小燕没敢告诉我，是被我撞上的。对于他们这种关系，我是坚决反对。可是前天小燕打电话给我说，郑海峰和他老婆准备协议离婚了，也不知是真是假。你比较了解你妹妹，你觉得她会自杀吗？自杀？绝对不会。一定是郑海峰干的。郑海峰也被人毒死了。那就是他老婆，对，一定是他老婆干的。东直门站开往西直门站方向，同安车时间为21分钟。刘明，哎，他说是病人家属给的红包，还没有来得及存。唢呐塔，现在的医生真有钱啊！他们离婚责任在谁啊？当然是男方了。男方存在第三者插足，是南方医院的护士于小燕。郑海峰答应给女方补偿50万。陈队，结果出来了，这封信的笔迹和你送来的那个值班登记是一个人的。郝红梅。啊？嘿，宋队，
检材与样本的纤维的吸收光谱以棉纤维为主，其中还含有少量的涤纶纤维，其中又分为深色纤维和浅色纤维。得出的结论是，检材与样本的纤维成分与颜色一致，也就是说，可以肯定穿牛仔裤的2号是坐在后面的。郝红梅，这封匿名信是你写的？信上说，郑海峰和他们医院的护士于小燕有奸情。是，信是我写的，而且啊，我还想告诉你们另外一件事儿。有一天整理死亡报告，我发现有一份被改动了。那天晚上我也值班，我清楚地记得，死亡通知上写的是，我们抢救的那位年轻的病人，比马医生他们2号急诊室抢救的那位年老的病人早死1分钟。病人死亡，记录死亡时间吧。记录死亡时间。可是后来我发现，这份死亡报告被人悄悄改了，而且我还看见那个死者的家属和于小燕在私下里偷偷摸摸的接触。那个家属名叫夏慧，这是他的住址，他长得很像郑海峰的老婆，你们一定能从他那儿查出问题。你干嘛这么关注这位病人家属？哼，不光是他，这上面是所有可能给于小燕和郑海峰塞红包的家属名单。就凭这个，他们不死也该坐牢了。借我看看好吗？能问你一个问题吗？说。你为什么这么关注他们2个人？有正义感很让人费解吗？你喜欢郑海峰吧？不，我恨他。那也是由爱变成的恨。这是死者黄志辉，男，33岁，夏慧的丈夫，机关干部；黄文轩，男，55岁，黄志辉之父，农业科学家，企业董事长。妻子刘亚文于3年前病逝后，黄没有再娶。除了黄志辉之外，黄文轩还有个女儿叫黄志勤，在图书馆做管理员。这个就是护士所说的与于小燕、郑海峰有私下来往的黄志辉的妻子夏慧，在医药公司做总经理助理，今年32岁。于1996年和黄志辉结婚，至今无子女。据我们调查呢，黄文轩享有7项个人专利，他的公司主要以转让专利使用权牟利，拥有个人资产约800万左右。黄文轩、黄志辉死后，夏慧以及黄文轩的女儿黄志勤得以继承遗产，夏慧继承黄氏父子2人遗产共计420万，黄志勤继承2人财产约405万。对，需要补充的是，造成黄氏父子死亡的那起交通事故，完全是由于黄志辉酒后驾车造成的，并无其他因情。我把于小燕家院子里装毒物的那个瓶子上的指纹和医院里主要关系人的指纹进行了比对，没有发现线索。另外，我还对死亡报告书进行了鉴定，黄志辉的那份确实被人涂改过，也就是说，黄志辉死在他父亲黄文轩的前面。涂改这几分钟有什么意义吗？它的意义就在于，按照法律，虽然2个人都死了，
但是驾车的张某的家属必须向坐车的王某的家属进行经济赔偿，这一点原来我也没有想。哎，你那个呢？动机找到了吗？找到了，就是他。那天我去的时候，我丈夫和我公公已经去世了，我怎么可能给他们红包呢？再说，他们没有抢救过来我的2位亲人，责任并不在他们，这点我还是懂的。如果你们觉得我是因为这个杀了他们，你们不觉得你们太荒唐了吗？当然不是，是因为这个。仅仅因为你丈夫比你公公早死了1分钟，你公公的巨额遗产你就无权继承了。郑海峰和于小燕帮你把你丈夫的死亡时间由24点改为了24点06分，这么一个小小的改动，就让你从身无分文一下变成了400万遗产的继承人。可你万万没有想到，郑海峰和于小燕他们贪婪成性，当你兜里有钱之后，他们就对你进行了无休止的敲诈。这些都是你们的猜测吧？最后你终于忍无可忍，假装和郑海峰约会，你装扮成于小燕的样子，到宾馆去杀害了郑海峰。然后你用同样的手法杀害了于小燕，然后故意把那件红色的大衣留在了于小燕家，企图转移我们的视线。请问证据呢？这是我们在宾馆房间里发现的你的脚印，36码的青鸟牌。我们在于小燕家那件红色的大衣上发现了你的头发。那能证明什么？你们不问问厂家，他们生产了多少那种牌子的鞋？至于头发，那只能证明我去过于小燕家。这也不用证明，我承认我去过。这个你认识吧？这上面有你的指纹。夏老师，你看这么多年了，郑医生也没辆车。哎，干我们这一行的呀，也就指望着患者和患者的家属来理解我们，你说是吧？上次你跟小燕来的也是这儿吗？郑医生，有话你就直说吧。唉，相信说了你也能理解。小燕还是个孩子，花销太大。夏姐，说吧，多少？60万吧。啊，不是我要。也不是郑医生要，是郑医生他老婆。唉，非60万不离婚，我们怎么办啊？夏姐，就算是我们借你的，其实啊，你也应该报答我们。再说了，那400万在你的口袋里，能不能安营扎寨，也不是你一个人说了算吧？夏姐，想什么呢？王小光，你那天说的物质交换规律到底是怎么回事啊？哦，我那天说的关于那个路卡德的物质交换规律和普通意义上的物质交换规律是不一样的，有的交换规律是应用于案发现场，
有的是应用于交通事故。在这个时候，请记得订阅频道，请记得在影片下方帮我们留言、按赞、分享。